教练吗？这个终于喝到了这个海南的这个咖啡豆啊，深度烘焙的，我觉得喝起来是挺顺口的，蛮顺的。不知道喝完之后今天晚上能不能睡着啊？晨曦摘飞一进店，那面对着你的就是一张巨大的咖啡风味轮，那店门口清楚的写着只卖黑咖啡，无糖无奶，仿佛呢就体现了这家老板的坚持和韧性。我点了两杯咖啡，一杯埃塞俄比亚的花魁，另外一杯呢是海南本地的罗布斯塔豆。让我印象深刻的就是这杯海南本地豆，它打破了我对罗布斯塔固有的印象。虽然不能用什么风味来体现，但是干净度和圆润的口感着实惊讶到了我。但是，对，这里我要说但是三亚这么热的天气里边，这家店竟然没有冰的咖啡。那另外呢，咖啡的价格，海南的罗布斯塔60块，花魁80块，贵不贵你们说了算。这杯海南已经喝完了，已经隐隐约约的感觉到手在颤抖了。这样，这个店呢，它就在鹿回头景区的停车场里边。我点了一杯花魁，一杯海南豆，是罗布斯塔的，就是喝起来非常好喝，就算是海南豆罗豆，然后呢也非常的平顺，很圆润，就是说产品的体验感非常棒。但是除了这个产品，你基本上是没有别的一些体验感的。就比如你如果要是点单，或者是你想要跟老板交流的时候，然后呢这个店里边可能是只有一个人运营，可能是因为坐落在景区吧，你如果要是想要跟老板交流，我觉得他是那种不太想要跟你去分享或者是交流的这样的一家店。我在尝试交流沟通的时候呢，我基本上得到的答案是或者是不是，有没有，就是不会超过两个字。这个咖啡豆是你们是自己烘的吧？那刚才我看到一个有趣的现象，就是有一个客人进来点单，走到菜单那边，然后呢那刚好这个时候呢老板在洗杯子，然后老板也不怎么管他，就说啊你先等一下，我要洗个杯子。那像这种情况的话，如果要是在上海或者在别的一些一线城市的话是不会发生的，因为肯定是会先去照顾到客人的。所以说对于这样的咖啡店的话，你们有什么想法？你们看这是什么东西，有没有知道的，有知道的 Q 一下。我看他们在弄芒果吗？嘿，下来了，这是什么呀？啊，捡一个，这捡一个碗。就像是刚才的那家店，其实我自己的喜好是我更喜欢那种乐于分享咖啡知识啊和咖啡文化的这样的一个这种咖啡店。我不知道你们更喜欢哪种的，但是有的人可能更喜欢这种安静的，然后没有别人打扰。这是偶遇到的一个咖啡店，然后我们可以进去看一下，有点像这个是仙人掌一样的。那盐咖啡的整体设计呢是集合式的形式，以及盐为主题延伸出来的特调咖啡的菜单。那店里随处可以看到盐的标语。这个咖啡里边，你看这刚好有一个洞洞，是可以吸管插进去的。这个店呢，其实是一个集合的店，然后呢有一些文创啊，然后周边呀、这些有意思的东西，而且它是以盐为主题的，我觉得还是蛮有意思的。我点的那杯咖啡呢，它其实是咖啡冰沙里边加了一些盐的，我觉得有点咸。那来三亚的这几天里呢，我吃了不下6顿粉，海南粉、鲍罗粉、陵水酸粉、厚化粉，甚至是柳州的螺蛳粉，那全都吃了一个遍。那每个城市呢都有自己的名片，那我想，那三亚的名片呢不单单是旅游，那美食也在其中。那我喜欢带着咖啡旅行，那因为我觉得咖啡和旅行都是生活中的美好的事物。那生活呢可以很苦，也可以很甜，那咖啡也一样，苦尽甘来。那我也喜欢为了咖啡去旅行，所以我们有了这个节目的系列，Travel for Coffee。
不知道为什么，每当我看到这种波涛汹涌的大海的时候，我的内心都是非常非常平静的。我觉得可能这就是我们对大海的一个敬畏之心吧。每次出发你都会充满无限的期待，因为你不知道在旅途中会遇到什么。那每次旅行的路上呢，也都会遇到有趣的人和事，有趣的风景。那每次旅行的结束，你会回味，会思考，会期待下一次的旅行，那让自己充满工作的激情和动力。大家来三亚一定要涂防晒啊。Huh.